老总裁，代志真正甲你想的同款啦。总裁即摆有着吴家秀，真正伫我公司的钱，掏空公司资产。比较较不如，精生就精生，钱我煞倒转来甲家己人。那安尼，老总裁，刷来你拍什么要哪处理？我知影谁是主人。 到底是发生啥物代志啦？家知有朋友通知你，啊若无，我一定急死。免着急啦，恁哥已经清醒啊，互伊家己甲你解释。啊，敢有真严重？你放心，恁哥吼即摆已经无代志，医生讲会当出院啊。安尼就好啦。啊对啦，勇气，即件代志毋通互爸知影，啊若无我惊爸会烦恼。我知，那安尼我陪孙后水赶去病院啊。 爸，啊你是当时徛伫我后壁的啦，害我惊一跳。我拄行过来，还看你咧讲电话，啊是谁咧带？是我一个好姊妹啊啦，啊伊向住院哦，所以我要赶去甲看。哦，好啦，若是安尼哦，你免等我开锁，等我叫司机送我转去就好啊。你紧去病。好，那你较细日哦，我先来去。老董事长，开会时间到啊！今仔开什么会？老董事长，我拄仔有甲你报告过啊，你要传的资料，拢嘛准备好啊。我随后时间哦，看一下资料。你通知所有人，员讲我会晚10分钟入去会议室。是。 志明哥今仔袂回来，电话嘛拢无人接，敢会出代志啊？佳瑜，志明哥遮尔啊巧，我想伊一定无代志，无你甲等下就转来。啊，毋过志明哥有生意一离开遐，一定打电话甲我报平安呢，无可能到即摆佫无消无息，一定是拄着意外。即摆是要安怎才好啊？还是伫遐报警啊？啊，当然啦，嫂啊！啊，当遐一开始无爱报警哦，就是无爱希望讲，互溪党有机会哦，找替死鬼来担罪。啊，然后伊家己又爱离开啊撇风头。安尼咱如果闪过吼一遍吼，会当踢破溪党真袂无机会安尼。志明即摆是生是死拢毋知影，我无法度考虑到溪党的。我毋管啦，我即摆伫遐去救人。等下要倒啊！我该救志明啊！看是要等去白总车，还是伫遐报警拢好。非得我袂当搁戆伫遐遮等啊呐！哦，无安尼啦，我来去大兄哦，伊个手机啊哦，上尾定位的所在，我来去查看卖啦。啊，有消息我随口互你，啊，恁伫厝内等就好，好无？我甲你做伙去。啊，唔通啦，嫂拜托，你唔通袂记得我答应大兄吼，我要好好照顾恁两个安全呢。这代志我该讲去就好啊，恁伫厝内等我啊。田边，你爱注意安全哦。若是有啥物状况，你就随报警。就算讲互溪党走去嘛，袂要紧。上重要的是你甲志明哥安全，你知无？我知啦，小燕也是宝贝，大嫂哦，麻烦你要照顾好啊。田边，拜托你，我甲妍希伫遐遮等恁两个兄弟啊平安回来。哦，你家己人咧上班的，讲啥拜托啦。好，我先出来哈，挂好哈。你遐做，恁两个去啊。是，好。
已经赶紧找到我的手机啊！唔只我逃到外面人头。人在这，卖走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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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林经理，卖走！快点！林经理，快走！这一枪，这一枪！啊，唔给手枪，给！哦，我你哦，不要给我啊！你手还够严实，你看这，好啦，平安，拢在厝里等你啦，啊！哪有的好心啊？哎！我去，兄弟们来起来，水上那边呀！哎呦！开单。歹势，互林志明走去啊！我会阁派人去了。好，我会甲人带开。